欢迎再次观看900新闻。今天是河南当地时间8月24日。近日有网友在网上发文提到，花费一个月抽干一壶水，只为了抓一条鱼，抓到后把它剁得粉身碎骨都不解气。河南平顶山汝州中央公园直播抽干湖水捕捉怪鱼的过程。一个月前，当地居民发现银蟾湖湖里有怪鱼，多个捕鱼团队打捞无效，无奈之下才放出抽干湖水的最后大招。从7月26日开始，花费近一个月的时间，已经抽完20至30万立方米的湖水。到8月24日，湖水快抽干了，终于要捉到折腾了大家很久的怪鱼了。平顶山 icon 的怪鱼是外来鳄雀鳝，嘴巴长得像鳄鱼，性格凶猛，会咬人。最让人头痛的是，它饭量巨大却没有天敌。2016年曾经有位养殖户的鱼塘里误入一条鳄雀鳝，半个月就吃完鱼塘里5000条鱼苗。汝州中央公园的这条鳄雀鳝很可能跟在我国其他地方发现的鳄雀鳝一样，是被人工放养的。以前出现过有人饲养鳄雀鳝当观赏鱼，后来因为鳄雀鳝饭量大养不起，放生到野外的案例。这种外来物种放生到野外造成的危害数不胜数，可惜没有抓到放生鳄鱼鳝的人，让他来承担抽干湖水的责任。当地媒体提供的现场画面显示，在一个人工洞处，有人正在使用相关设备不断抽出相关水液的水。在早前的画面显示，在相关水液有一种类似鱼类的生物在水域里游动。当地媒体在相关介绍中提到，此次事件是发生在河南汝州市的中央公园的湖，有提到在水中出现的不明生物很可能是对当地环境危害极大的鳄雀鳝。有关鳄雀鳝，中国的当地网络资料显示，是雀鳝目雀鳝科大雀鳝属动物，是北美七种雀鳝鱼中最大的一种，能长到3米，体延长，上下颚异常，口裂深，具锐齿，是被臀鳍相对并位移，体后部无趾鳍，浮鳍为侧鳍，无硬刺，侧线完全标有标管，与食岛背部相连，标多分饰，形如被标壁，密布微血管，可引气体代谢，体背菱形硬鳞，具后锥体及 Y 形尾，细低的硬骨鱼，为大型凶猛鱼类，主要生活于纯淡水，偶入咸淡水，喜单独生活，卵有毒，呈绿色，粘附于水草或砾石上，孵化后幼体正悬垂在骨爪部上，鱼肉可食，主要分布在墨西哥到美国佛罗里达州的墨西哥湾沿岸河流和河口水域、密苏里河和爱俄河下游，以至尼加拉瓜境内的两。